医生，我平常呢酒量非常好，听说我这样很不容易麻醉。那我如果那个手术前几天就开始戒酒，会有帮助吗？基本上没有帮助。但是喝酒这个部分呢，就是酗酒这个部分，那对于麻醉的确会有影响。麻醉药的剂量有时候是2倍甚至3倍以上的剂量，而且在你睡着之前呢，你的一些窘态就会被我们看到。我之前去麻醉咨询门诊的时候医生问了一题，问我睡觉会不会打呼，会不会打呼跟麻醉风险有关吗？这个其实就是我们所谓的 OSA 英文叫 OSA， 中文叫做呼吸睡眠中止。也就在你睡觉的时候呢，你会打呼的病人呢，事实上他比较容易造成后面麻醉之后呼吸道的一些状况出现。那在评估所谓呼吸睡眠中止的部分，男生事实上是高风险的族群，它是危险因子之一。所以男生然后平常会打呼那这一类的都是属于 OSA 的一个高风险族群。听说抽烟也会影响麻醉的安全，这个我觉得离很远，是真的吗？这个事实上是个事实啊。大概在几年前，美国麻醉医学会才把抽烟加在我们所谓的分级里面的第2级。就算你是一个健康人，你只要有抽烟的话，就是第2级。那其实抽烟它影响到的是你肺部的状况。那麻醉最重要就是心肺功能，所以你的肺部状况受到影响，那当然相对的风险，包含肺部的并发症、术后的肺部并发症也会增加。欢迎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让我们一起关注健康早知道。健康早知道。